很兴奋，非常开心。哦，如果是这样子的，得了这个奖，因为也肯定让我们的团队的各方面的方向，然后帮到我们整个团队的士气啊，非常的推动力，所以未来设定目标来讲，对我们来讲会更加的有把握，然后做起来更加有这个力量。好，谢谢。